Hello， 我是早早。过年啊，你们一定会大吃大喝，提前分享几款消食解腻的苹果养生热饮，减轻一下你肚子的负担。来吧，送你满杯的好意头，愿你新年苗条美丽，好运满满。过年过节啊，家里最多的就是苹果啦，简单配个胡萝卜，还有山楂干，三分酸，七分甜，特别的清爽。选择五谷浓浆模式，打出来的颜色好喜庆哦，给它起个名字，满杯鸿运。希望你们新的一年鸿运当头哦。平时吃火锅吃烧烤啊，来上一杯消消食解解腻哦。这个搭配呢，清润补水，还特别消食解腻哦。马蹄买不到的话呢，可以换雪梨，口感非常细腻，味道呢也很清新啊，同样是一杯消食解腻的神仙热饮。火锅店烧烤店的菜单里啊，总有一款玉米汁啊，是给你解腻解辣的。都说每逢佳节胖三斤哦，吃完大鱼大肉之后呢，别忘了多喝两杯苹果玉米汁，减轻一下你肚子的负担呀。这杯满杯紫韵啊，可以代替主食，清爽又减脂，搭配这个苹果啊，喝起来真的清新不腻哦。因为还加了银耳，所以它的口感又焦又滑，低脂又好喝。